遇到一个人可以懂得平常。在一个有酒有风的晚上喜欢我吗有你这么问的吗你一定默默擦拭了好久的时光 趁知生命在静默，如迷失在这，就说完了。在一个无人知晓的晚上。一滴清凉。清凉。把手给我。 我去外地上警校，不能常回来。嗯，有时间给你打电话，有假期回来看你。 饭都凉了，我们先说好一件事儿。好，在一起了就不许分手。陆晨，你要敢跟我分手，我就哭死给你看。不许玩玩，保证，发誓，怎么吵架都行，就是不许分手。你别笑，态度端正，认真回答。 你没想认真，永远不分手。 我问你啊，说，你那会儿怎么老跟我扔粉笔头、啊？是不是暗恋我？你怎么在我眼前晃？不就是等着我搭理你？这不就等着我拉你回来？哎呀，自作多情。 那天在台球厅，你为什么要陪我打台球啊？Yes，漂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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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打不错啊！再来再来再来，再来谁知道？老实说，你是不是对我一见钟情？怎么可能？ 哎，海东哥这边还海东哥走我。海东哥上啊！哎，海东哥，坐下指挥啊！可以啊。跟我走，听我的，听我的，哎哎，等一下，我这儿，哎哎，上来这边，听我的，哎，这边这边，跟我走啊，慢点，别让你。哎，来来来，上来上来，再来一个，这边，这儿，这儿，干帮我找一个餐厅，订个位置。干什么？ 马上出去读书了，请大家吃一个散伙饭。哦。你要是早点跟我表白就好了，这样至少我们可以在一个城市。我每天给你打电话。 说好了。嗯。